这次不能分心了。能。小时候上学的地方很怀念吧？嗯。哎，带你进去看看吧。 好啊，走走。啊<走>，这门还是原来的那个门，都没换。我们以前啊就在这儿做那广播体操，这是我当时的教室。这个？嗯，走。一点都没变。你知道吗？嗯。我以前可厉害了，我是我们班的。 班干部，这到了周日，这黑板报呀都是我来出。嗯，当时就坐在这个位置，啊，怀念那个的市。那当时坐在你旁边是男孩还是女孩？男孩是我们班另外一个班长，当时我刚转学过来，我们老师就让他照顾我。我跟你说，他学习可好了，我们班女生都喜欢他，都喜欢。那你喜欢他？ 喜欢呀，谁不喜欢学习好的呀？哎，嗯，那我我们回吧。罗<来>总，哎，我觉得。 我们的关系有点奇怪。哪里奇怪了？我拒绝过你了。我知道。我不想被别人说是靠陪睡上位，也不想你被别人说潜规则女下属。嗯啊，其实你的那些顾虑，我都知道。 但是无论你跟谁在一起，或者是你喜欢谁，都会有各种各样的问题。但是我喜欢你，我不想放弃，我想跟你一起来面对，我们一起来解决所有的困难。所以，我想继续坚持一下，能给我一次机会。 可是你，你这么完美，怎么会喜欢我呢？我就是喜欢你，而且我一点也不完美，我有点胆小，怕黑，然后还喜欢毛茸茸的东西。工作的时候脾气又倔，有时候还会抽烟喝酒，虽然现在好一点了。还有啊，我就是一个普通人。 你看，我穿着大棉袄、大棉裤，还有大棉鞋。所以你就把我当成一个普通人就好。你能把心里的那些苦恼都说出来。 我喜欢你，你只要开开心心的过好每一天，其他的一切困难都交给我来处理。你愿意跟我在一起吗？ 这么不着急，在想什么呢？我也喜欢你，但是大局为重，在我们的合作关系终止之前，我希望我们维持在准男女朋友。准准男女朋友？嗯，什么意思啊？不能告诉别人。 就这一条，行，准男女朋友，那这次不能分心了、嗯。能。 啊、不好意思啊，出去，出去。